祷告是一个祭坛。祭坛的概念对基督徒来说并不是很强，但是原始部落的人却是很清楚知道，这是他们能够跟神连结的方式。旧约中挪亚和以色列的族长都是用足坛献祭的方式来和神连结上的。挪亚从方舟出来之后，就为耶和华筑了一座坛，拿各类洁净的牲畜、飞鸟献在坛上为燔祭。耶和华闻那馨香之气，就心里说：我不再因人的缘故咒诅地，也不再按着我才行的灭各种的活物了。地还存留的时候，庄稼、寒暑、冬夏、昼夜就永不停息了。所以祭坛是神喜悦人以及给人应许的地方。耶和华向亚伯兰显现，说：我要把这地赐给你的后裔。亚伯兰就在那里为向他显现的耶和华筑了一座坛。从那里他又迁到伯特利东边的山，支搭帐篷，西边是伯特利，东边是爱。他在那里又为耶和华筑了一座坛，求告耶和华的名。所以祭坛是神向人显现，以及人求告神的名的地方。以撒挖井一直不顺，后来神祝福他，并向他显现，说：我是你父亲亚伯拉罕的神，不要惧怕，因为我与你同在，要赐福给你，并要为我仆人亚伯拉罕的缘故，使你的后裔繁多。以撒就在那里筑了一座坛，求告耶和华的名，并且支搭帐篷。他的仆人便在那里挖了一口井。从这里看出，祭坛是神向人显现，人求告神的名，以及给人应许的地方。雅各逃避他哥哥以扫，出了别是巴，向哈兰走去，到了一个地方，因为太阳落了，就在那里住宿，便拾起那地方的一块石头枕在头下，在那里躺卧睡了。梦见一个梯子立在地上，梯子的头顶着天，有神的使者在梯子上上去下来。耶和华站在梯子以上，说：我是耶和华你主亚伯拉罕的神，也是以撒的神。我要将你现在所躺卧之地赐给你和你的后裔，你的后裔必像地上的尘沙那样多，必向东西南北开展。地上万族必因你和你的后裔得福。我也与你同在，你无论往哪里去，我必保佑你，领你归回这地，总不离弃你，直到我成全了向你所应许的。雅各睡醒了，说：耶和华真在这里，我竟不知道，就惧怕，说：这地方何等可畏！这不是别的，乃是神的殿，也是天的门。雅各清早起来，把所整的石头立作柱子，浇油在上面。所以祭坛是天的门，可以进到神的殿的梯子，可以见到神，得到他的祝福和应许的地方。摩西战胜亚玛力人之后，耶和华对他说：我要将亚玛力的名号从天下全然涂抹了。你要将这话写在书上做纪念，又念给约书亚听。摩西筑了一座坛，起名叫耶和华尼西，就是耶和华是我惊奇的意思。又说：耶和华已经起了誓，必世世代代和亚玛力人征战。所以祭坛是神帮助人得胜仇敌的地方。所罗门献圣殿的时候，筑了一个有史以来最大的祭坛，在这里他求告神，并且向神祷告。结果神听了他的祷告，向他显现，对他说：我也听了你的祷告，也选择这地方作为祭祀我的殿宇。我若使天闭塞不下雨，或使蝗虫吃这地的出产，或使瘟疫流行在我民中，这称为我名下的子民，若是自卑祷告，寻求我的面，转离他们的恶行，我必从天上垂听，赦免他们的罪，医治他们的地。我必睁眼看，侧耳听，在此处所献的祷告。现在我已选择这殿，分别为圣，使我的名永在其中。我的眼，我的心也必常在那里。耶稣为我们被钉死在十字架上，就是被献的羔羊，所以我们不需要再宰杀牛羊来献祭。希伯来书10章11到14节说：凡祭司天天站着侍奉神，屡次献上一样的祭物，这祭物永不能除罪。但基督献了一次永远的赎罪祭，就在神的右边坐下了，从此等候他仇敌成了他的脚凳，因为他一次献祭，便叫那得以成圣的人永远完全。
所以我们只要奉耶稣的名来求告神，这就是一个祭坛了。耶稣是这个祭坛的祭物，同时也是这个祭坛的神的名。在这里我们可以效法古人，请他帮助，献上感谢，向他求救，请他赦免，因为这个祭坛是神向我们显现的地方，同时神的眼、神的心都在这里，神也会侧耳听我们的祈求。神吩咐摩西说，在坛上必有常常烧着的火，不可熄灭。所以我们每天也要忠心的在神面前献上祷告的祭，并且靠着圣灵随时多方祷告祈求。神会在这里向我们显现，并且侧听我们的祷告，帮助我们得胜仇敌。